嘿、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哦哟，冬瓜哥，人家要听故事。我会的魔法不多，但是等人个特别多。我要用一把剑冒险这个世界。哦，嗨哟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冬瓜，欢迎来到我们的三傻三界魔族生存。今天是第21-1集，有点绕舌呢。那我们上一集三个人不是去了暮光森林挑战了暮光幽灵吗？那今天冬瓜这一集就是要来升级冬瓜的剑，还有弓箭，还要另外做几把新的东西来玩玩。那我们就马上移动到地下室喽。Go， 好，这样子就到了，对不对？其实刚刚冬瓜还去拿一下东西哈，把要的东西放出来，然后冬瓜要用这个、哦、身上的东西真的好满哦，我的妈！然后，哎呦，怎么会有木头？走开！那不是有这个盔甲碎片吗？就是打幻影骑士的时候取得的盔甲碎片嘛。那我们要这样子把它合成盔甲碎片堆哈，然后可以拿到骑士金属有两种方式可以拿到哈。第一种就是把这个盔甲碎片堆哈，直接拿去一般的熔炉烧哈。它就可以得到一个骑士金属的锭哈，还有第二个方式就是直接丢冶炼炉哈，这个也就可以，哎，这个不能直接丢进去，我的妈，这碎片竟然还要经过合成才可以用哦，哦天，那就全部把它合一合吧，哦，这样骑士金属就出来了哈，哎，这样就有一个了，那全部把它丢进去烧吧，那剩下的盔甲碎片就放在里面。那各位观众还记得我的房间是不是还有个盔甲座是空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冬瓜就是要来做暮光森林的专属装备哈，因为河卯已经做了混沌昆虫跟龙的装备了嘛，那还有暮光森林的装备还没做出来，那冬瓜就做暮光森林的最强装备吧。铁针拿出来啊，拿出来。那为什么要准备两个幻影胸甲呢？因为有一个是修补齁，可是它是爆炸保护，所以这个尖刺要先附上保护，然后再把它附上去就有修补了，这样就不用浪费一个修补的数啦，是不是很聪明呢？先附上保护齁，这样子附上去之后，有没有这样子就不会有爆炸保护了齁。而且这个幻影胸甲比较厉害的地方就是它死亡的时候不会掉落哦，超厉害的。那还有一个耐久，好，胸甲就完成了哈。那还有头盔，那我们的修补已经用光光了哈。那冬瓜私底下之后会再钓鱼，剩下的修补再把它附上去就好了哈，直接整个附上去哈。好了，幻影胸甲也好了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就是要骑士金属哈，我们先做装备啦。还有擦裤子嘛，因为裤子幻影骑士他没有掉裤子哈，连鞋子也没掉哈，所以这个就要自己做了哈。那剩下的骑士金属就丢进去吧。那我们再把这些装备弄一弄，裤子的 ，OK， 再来是鞋子。哦，有没有这样子超帅的哦？这一套装备可能比钻石装还要厉害哈、哦，只是我的眼睛不见了，以后就穿这套装备出去打王吧。然后冬瓜还要做一把弓，就是河卯在使用的龙骨弓哈、哦，因为冬瓜没有拿到暮光森林的特殊弓，所以先用龙骨弓来代替吧。一般的原位生存的弓其实没有特别强哈，也应该是这样做吧，这样子。哦，还有一个凋零骨头哦，哦天哪、啊，凋零骨头应该这边有吧？有喂、欸、凋零骨头龙骨在线啊，龙骨弓就出来了哈，我们就把这个龙骨弓强化强化哈，应该说附魔啦，来火焰无限啊，铁针爆了，没关系，这边还有一个铁针，把附魔书拿出来附上去。诶、欸、怎么没有耐久，是我眼睛瞎了还是怎样？没关系，这边有要34等，那我东西先全部丢进来哈，然后去摔死一下，我就有等级了，等我一下。好，我要来送死哦。我的经验啊，够了够了够了哦，直接补满呢。OK， 我又回到130等了，不错不错不错，我们赶快去附魔我们的弓箭吧。哦，这样子我有龙骨弓可以用了，是不是超帅的？哎、欸，这把弓不用箭矢哦，这也太 OP 了吧！哎呦，不错哦。
这个可以收起来了。那我们不是有龙骨弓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子我就可以把我的剑啊，因为我这个剑啊上面是骨头的那个材料齁，所以我就可以做龙骨的材料了齁。喂，然后龙骨放上来，因为它是破碎二齁，骨头只有破碎一齁，来换掉，因为它就变成破碎二齁，它原本只有破碎一的功效齁，它现在变成破碎二齁。喂，应该就变得更强了啦，来我们再试砍看看。好，没什么差。然后还有这个弓啊，它也是骨头齁，我要把它变成龙骨齁，换一个，因为我原本是马玉林骨头嘛，它这样子变成龙骨跟骨头嘛，这样子换一下它就变了。对对，换掉的地方是你不想换掉，你再换一下槽，搞不好就换到你要的地方了。好，我们就换咯。那我这个还可以强化两次嘛，所以就拿我们的龙的血翼齁，冬瓜忘记这个也可以把它变成火攻啊，有没有觉得哦天哪，这根本就超帅的啊。欸，等等等等，我们要把它强化之前齁，我们先试试看它原本攻击是多少齁。51齁。来，我们就把它强化上去。我的弓变成红色的，有个帅的，真的超中二。来，我们再放一次哈。咦，一样51，一样25.1啊，啊没有变啊，他是不是欺骗我的感情啊？不管，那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这个剑矢啊，也可以啊。哦吼吼，天哪，变成火焰剑矢哎！来，我再去试一下攻击力哈。嘿，哦，50。哦，天哪，变50哎！我的妈，这太不科学了，这射一箭就是50滴耶。然后这样的两个我都强化好了嘛，那冬瓜要做的东西就是这个叫长剑齁，冬瓜要做一把超强超强的长剑齁，材料拿出来，仙人掌。对，这一把我要做仙人掌，因为如果河毛对我放那个黑洞的时候，我就用仙人掌来反制它。这个来一个仙人掌齁，龙骨的手柄。那我们拿一下模具桌里面的那个叫什么剑刃铸模齁，啊这个主体一定要用马玉林齁，因为这个马玉林就是你攻击的对象它是满血的话，攻击伤害会提升齁，所以马玉林是很重要的。 OK， 骑士金属块就好了，其实也不用用了，那就把它放进去吧。好，那按一下这个长剑的按钮，然后再把东西放上去，这样就有马玉林长剑了。啊哈，然后我们要镀膜嘛，所以要拿纸出来。为什么要镀膜呢？因为它现在可强化次数是3嘛，那镀膜一下就可以强化更多东西齁。啊，忘记拿东西了，这个绿色红色跟蓝色的史莱姆水晶，还有金块齁，还有这个东西的本体。哎呀，本体忘记做剑刃，做一个纸的剑刃出来齁，来这个放上去齁，这样子它就可以镀膜纸了齁，镀膜纸它的可强化次数就变成4了齁，再拿增强把它变成耐久稍微高一点齁，这个增强要强化5次它才会变牢不可破齁，那些一开始只能强化4次齁，那第5次你就要自己去练一下才可以把它强化成牢不可破。好，我们的剑就完成了齁，然后接下来要做两把弓，各位观众希望冬瓜做短弓跟十字弓，那我们今天就把它做出来吧。先做短弓，两个弓臂，然后还有一个弦，那弦就先做吧，来先放上来，弦做两个齁。如果是短弓的话，因为短弓它射速比较快嘛，所以要用这种钢叶还有马玉林齁，所以上去拿一下弓臂，拿出来钢叶，弓臂的钢叶很棒棒，然后再做出马玉林的弓臂齁，这样就可以合成短弓啦，来把它合起来，这样就钢叶马玉林短弓齁。然后这个是短弓啊，它跟长弓的箭矢是通用的齁。哇哇，射超快的，我看一下攻击多少。哇，好爽的感觉哦，射超快的。哇，真不愧是短弓啊。然后这个短弓它强化次数是3齁，然后再用那个镀膜做出弓臂齁。刚刚这个武器它把纸镀膜上去的时候，它可强化次数只有4齁，可是弓不一样齁，它把它强化上去啊，它可强化次数会变成5哦，所以这直接可以变成牢不可破齁，这是弓箭比较作弊的地方啊。那我们就直接把它变成牢不可破吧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有牢不可破的短弓可以使用了齁。好，要做完一个了。那还有接下来就是十字弓齁，十字弓先看一下怎么做齁。
还有什么坚韧手柄哦，还有坚韧绑定结。天哪，那这个要怎么做嘞？马玉林，那这个是骨头龙骨啦。因为冬瓜喜欢攻击伤害很强的哦，所以不想用射速高的。冬瓜想要一次给他毙命。哎，这样还有一个，用成菇好了，因为菇它有轻量化的功效嘛，这样就可以把它合起来啦。哦，马玉林十字弓。听说十字弓就是他拉弓的速度很慢哦，我们先给他镀膜，来把他强化上去，可血次数就是5了，就直接把他强化成牢不可破哈。OK， 最高等了哈，他也是牢不可破了哈。然后十字弓他比较特别的地方是他的箭矢是不可以通用的，我们要做十字弓才可以用的箭矢。来，我们来讲一下怎么做哈。天哪，我好累哦。来，劲感的模具放上去，中介感它有中介速度哈，这个比较特别，这个先放上去哈，一样用马玉林的头哈，劲感放上去之后直接倒下来。哦，完成了，完成了，完成了，然后它就直接变成中介感马玉林的弩箭核心。那还有一个要做箭羽的部分嘛，那箭羽的话是金属怪鸟羽毛最强哈，因为它有反重力，然后增强有 1.1， 准确度有 100% 哈。那一般的羽毛也它增强1，准确度100，所以是怪鸟羽毛最棒棒啊。那我们就多做一点，顺便把我们身上这个箭矢换一下，先把我们身上这个换一下哦。变得好丑，天哪，至少强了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弩箭核心丢上去，哦，这样就可以用了。但是我们要先镀膜，那这个镀膜的话，怎么镀啊？箭杆不能用纸，那箭羽嘞？天哪，它不能用牢不可破哎，应该说可以用牢不可破，但是弩箭核心它不能镀膜。哇，我现在才知道，天啊！好啦，那就我们就试试看吧。听说这个射速是非常慢的哈。哦，天啊，这个超慢的，超慢，可能这支弓变成收藏品，嘿，之后可能就不会拿来用了，不知道啦。那现在最重要的是我要去打凋零骷髅哈，把这个三个。我少了一个，我再上去拿。天哪，我一直上去，一次打四只哈。我们要打凋零骷髅的地狱之心，这样子才可以把我刚刚做出来的东西啊，用成灵魂绑定哈。我们先到我们的地下室深处，四只凋零王干掉，拿到他们的地狱之心哈。而这边应该够远了吧？这边，我们就直接放了，我们就直接开打哈。嘿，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哦哟。再一只，哦，打完了，打完了，打完了，哦，好，拿出刚刚的东西，全部把它变成灵魂绑定哈。哎，十字弓的攻击力我其实还没试过哎，我们来试试看它的攻击力怎么样好了。先拉好弓，哇，这个弓真的是拉的有点久。射13哦，13而已哦。我做一个一般的箭矢出来看看，看看它的攻击会是如何。十字弓是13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短弓的攻击力哈。现在是一般的弓哈。哦，才10欸，但十字弓其实也蛮痛的齁。长弓是因为我已经强化过它比较强，所以比较不算齁。那我再做一个长弓试试看，一样材质的长弓齁。那刚刚短弓的攻击是10齁，看看长弓是多少齁。18，那十字弓还比长弓还不如欸。天哪，长弓是最强的，十字弓真的是有点烂，不是我在讲。而且十字弓都集气集这么久，我们都做完了，我们就把我们的装备放回去我们的房间咯。啊，天哪，做了够久了。天哪，我做了快一个小时，有没有想说可以做很快的，结果我翻书又翻这么久。天哪，马玉林的长剑，然后弓
啊，剑十，来这个都把它放上去哈。之后就是我打王的时候，第一次闯关的时候的装备啦，终于用好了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一集强化我自己的武器，还有我的弓箭，暮光森林最强的装备给用出来嘛，还有测试的哪一个弓是最痛的，还有做出一个超强的长剑。那我们这一集就差不多来做结尾喽。好喽，那我们这一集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点下喜欢。如果还有持续追踪我后续动态的话，请帮我点下订阅和旁边小铃铛。如果想要让更多人看到冬瓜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帮冬瓜分享哟。还有什么建议或想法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或直接到粉丝团私讯我都可以哦，我都会看，不一定回复哟。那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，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说真的，这个门好好玩哦。